最近有一件很神奇的事情，YouTube 给我推送了很多 gay couple 的 channel，我都关注了，有韩国的，有日本的，然后还有法朗，然后还有就是法朗和亚洲的，然后我就跟我男朋友说：“我说你看这么多，YouTube 都都在告诉我要做这类的视频。”然后他说：“你为啥不做呀？” 我说你问我，因为每次让他出镜的时候，他说 I'm ugly，哈哈哈哈哈哈，鲁莽 w t a l k i n g about，哈哈哈哈哈哈，<laughs> 他老觉得自己自己很丑，然后再加上我们俩的沟通方式是那种英文和泰语夹杂，我们俩的英文也不太好，然后所以我就觉得我们俩认识能在一起这两年，就是很神奇的事情。 然后，嗯，他会很担心自己说英文不够好，然后大家会嘲笑他。他说，嗯，在泰国很多网上有一些人说英语不太好，然后就有有人靠 o 他模仿他，然后就有点嘲笑他的感觉。然后他说，他自己会很担心这个问题，而且他很早之前他就想做视频，但是他一直没做的原因是觉得。 嗯，因为如果你面向大众的话，你的所有的表现都会被放大。有些人可能会评论一些不好的评论，然后会让他觉得看到这些评论他会很不开心。所以，与其这样的话，还不如不做这些视频。但其实我也挺害怕的，就是我也害怕别人评论的时候评论一些不好的事情，会影响到我的心情。我们今天在医院一日游。 就是因为可乐不是得了糖尿病嘛？因为他每个两两个小时就要测一次血糖，所以，嗯、呃，一天要测三次，连续四天。我今天是第二天，每两个小时这个间隔的时间太久了，然后在医院就很累。我们今天把这个这个带过来了，然后休息的时候，啊，嗯、啊、就可以这样躺着，等下一个两个小时就可以给可乐。 去测最后一次血糖，今天比昨天要早一些。昨天我们完事儿大概在晚上六点，然后今天待会儿是下午两点钟。下午两点钟我们就是最后一次测血糖，然后测完了血糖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结账回家了。明天、后天我还会。 再来，但是明天后天我男朋友要上班，只能我自己来。然后我跟医生，我又不会泰语，我跟医生沟通很费劲，只能跟医生沟通的时候打电话给我男朋友。Tomorrow I cannot talk to talk to me when we d o c t o r 可能要去最后一次抽血了，现在是十三点四十四，我们十四点开始抽血，所以现在让我朋友带可乐去抽血。 这个是我男朋友买的牛奶，他说特意给我买的无糖的，他喝的都是有糖的，因为我害怕糖尿病，所以每次给我还买无糖的。然后他其实就想等着我夸他，Why you so good？嗯，这个有糖，啊，无糖的我已经喝掉了，这个是无糖的，我已经喝完了。 但是这个颜色看起来也像是无糖的，我觉得这宠物医院还挺有特点的。我在中国没有遇到过，可能中国有，但是我确实没有遇到过。我之前在北京生活了十年，这家曼谷的宠物医院它是公立的，它就像人看病的医院一模一样，就是所有的流程我都感觉。 我是在一个给人类看病的医院，它的费用价格也很便宜。但我在中国没有见过这种公立的宠物医院，都是那种私立的，而且巨贵巨贵，超级超级贵。其实我觉得每个城市都应该有一个这样的宠物医院。因为可乐现在这一次是最后一次抽血检查血糖，抽完血我们就该走了。我应该收拾一下，然后准备结账回家。 嗯嗯，<laughs> 我把这个也扔里边了。我把这堆衣服放回摩托车里边。刚刚我们躺下的时候，他把这些衣服当做啊枕头来给我躺来着。是不是泰国男人都这么贴心呀、啊？这也太贴心了吧！可乐昨天和今天都打的是。 三个单位的胰岛素，然后但是效果并不太理想。嗯，但医生说得一点一点加，不能，因为它太小了，小狗不能加太多。嗯，所以看看第二天的表现怎么样。但我觉得跟嗯昨天差不多。可乐现在要开始输液了，这个只是普通的盐水啊，因为可乐那个血糖高，所以他需要输这个东西给。 它的血液粘稠度减弱，然后可以保护它的内脏器官不受侵害。那、嗯、Oh my god！啊！Oh my god！啊！啊！啊，够了！哦、啊，够了！So fast！This so fast！You sure？嗯。嗯我男朋友给我打电话，下楼吃饭。 顺便带上可乐的食物，因为可乐现在牙不好，所以要提前给他准备食物，把这个粮食给它泡软一点。打胰岛素，刚吃完的小可乐打胰岛素。这个是海鲜汁，它是最灵魂的蘸料。然后这个是馍，然后这个是碳水化合物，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我经常吃。然后蔬菜。 然后有点像中国东北的蘸酱菜，把肉卷到蔬菜里面，加一点这个，再加这个生菜，加一片肉，然后这个搅在一起，灵魂海鲜汁，金麦蛋，啊，配，啊，哈哈哈哈 嗯，嗯，我这一口放的太大了，就是有点吞不下去的感觉，要小一点，很好吃，因为它那个海鲜汁里面加了蒜啊、呃，因为我是北方人嘛，所以很喜欢吃蒜。安尼克阿兰呀，看那种金，看那种金卖菜，看那种金，看那种金 mean Chinese Chinese 啊、uh,，really？嗯。 Are you serious？看，弄金。嗯哼，牛仔。我包了一个很好看的，看，它像一个小船。嗯，我再加一点牛汁。嗯，嗯，让我们来吃掉这个小船。 这个小船太大了。